躍動大灣區慶祝香港回歸祖國22周年晚會，呢日就喺香港紅館舉行，一班歌手都有到場擔任表演嘉賓。首先穿著紅白波點衫襯黑色西裝的李克勤，就在管弦樂團的伴奏之下獻唱《紅日》。而少有在香港演出的劉海威，呢日都在台上面唱出哥哥張國榮的經典歌曲，一出場就受到不少 fans 歡迎。誰比你重要？成功了敗了也完全無重要。誰比你重要？狂風雨暴雨都因你燃燒。在追，只想追赶生命里一分一秒。原来多么可笑，你是真正目标。一追再追。最终一些生活最基本需要，原来早不缺少。紧接其后的还有胡定欣，但是定欣这天好像有点紧张，表演的时候竟然唱错歌词，不过最后都是顺利完成演出。而方力申就同一班小体操员一起在台上表演。爱到这么美，可不可一起？当知也晚赤裸，如何忘记？把刀开给你，光阴花不起，将所有重要事完全忘记，直到没有天际，只因你留在追逐想你。小朋友在小芳身后落力演出，非常可爱，即刻就成为台上的焦点了。另外林夏薇这天就以一身华丽的晚装出场，和儿童合唱团献唱歌曲《明天会更好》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，让我们的笑容充满青春的骄傲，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。唔讲唔知，原来林夏薇嘅唱功都唔错噶，简直可以直接去做歌手啊！